钓友们，大家好！野钓鲫鱼，大家最喜欢用的还都是9米。在所有的窝料和饵料中，9米它是最便宜的，经济实惠。9米不仅可以做窝料，它也可以做饵料，也可以挂钩钓鱼。9米挂钩。它容易被水泡软，它有很好的适口性。除了鲫鱼爱吃，吃素食的鲤鱼、草鱼、鳊鱼，它们都还是爱吃的。市场上卖的9米五花八门，我也用了很多种，它的效果都差不多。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太贵了。9米的制作它没有那么复杂，有药酒的话加点药酒，没有药酒的话，我们在市场上去打散装的粮食酒，不要用酒精勾兑出来的酒。如果用普通的酒，它就需要这个2两。我们用药酒的话，在50至80克之间，这么个比例。今天我给大家来讲一下如何去泡这个。这个是成品的米2斤，牛鼻剂1包。牛鼻剂它主要是起染色色的，我们不用加太多，加个2斤米，加1包就足够了。蜂蜜就是1勺、2勺都可以，不要太多了。这个是我们前面泡的药酒，我们先给它来个2斤米，150毫升。牛鼻剂下1包，牛鼻剂可以用红颜色的，也可以用黄颜色的啊，这个就随个人的喜欢。蜂蜜2勺，超市买的，一般的都可以。我们给它搅拌均匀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加进去。摇匀，泡24个小时之后，我们给它加一点这个玉米碴子。玉米碴子加个2把，具体我们要看这个里面的这个基液有多少。泡好后，应该是摇的时间，声音清脆。米倒在手心，它是润而不湿，香而不烈，瓶上没有积液，没有粘连啊，这个湿度就可以了。欢迎关注寻鱼问道，知鱼选味，分享我的野钓经验。请望您在评论区留下宝贵的意见和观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